李月，你来解释一下这些内容是什么意思？教授，我太紧张了，我忘了。你不是忘了，你是根本没写过。我找人恢复了原文件的数据，原作者是林欢，你这是学术造假，还是在我眼皮子底下干出这种事儿？拿到保研初审资格那天，妈给你们姊妹俩一人买了一台电脑，谁也不偏心。哇，是最新的轻薄本，太漂亮了，谢谢妈。欢欢，你那个专业用不着那么高的配置，这台实用耐摔，妈跑了好几家店才帮你挑中的，别多心啊。我就说欢欢懂事儿，从小就不跟家里争。周教授手里有一个直录核心团队的名额，我的科研预案通过了。项目需要占用部分节假日，需要家长知情签字。进核心科体组还要占用节假日，这得多辛苦啊！你刚准备读研，别把自己逼得太紧。我不怕辛苦，而且这个机会很难得，对我的专业极有帮助。行，妈晚上仔细看看，明天给你签字。林月，为什么周教授的保研名额变成了姐姐？欢欢，我不知道，妈妈说这个保研名额是教授直接分给我的。你先出去试试这条裙子，去客厅照镜子。欢欢，你别怪妈自作主张，妈私下联系了周教授，把你的方案换成了你姐姐的。教授看了你姐姐的本科档案，勉强同意了收她保研。那是我的名额，我熬了3个通宵查资料写方案，你凭什么换给她？妈知道你委屈，